大家好，我是可嘉妈妈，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春天万物复苏，也是孩子们最容易中招的季节。春天孩子咳嗽，记好这个止咳大王，咳嗽当天就能好。春天咳嗽频繁，孩子咳嗽难受，家长也是特别的心急如焚，恨不得有什么神丹妙药能帮孩子快速缓解咳嗽。其实在我们的身边就有许多对咳嗽有缓解作用的食材，其中大蒜就是其中的一种。大蒜它不仅是我们厨房里面常用的调味香料，它还有意想不到的药用价值，尤其是对于咳嗽方面。我记得小时候，每当我咳嗽的时候，我的妈妈都会剥上几掰大蒜，放入碗中，给它捣碎，加入适量的冰糖，用开水冲一冲，然后直接喝啦。很快咳嗽就得到了缓解。今天就用大蒜给大家分享一个对于小朋友或者是老人都有非常好的缓解咳嗽方法，而且还香甜好喝，小朋友也喜欢喝。我们首先来准备几瓣大蒜，如果是大瓣的就2-3瓣够啦，像我这个这么小瓣的就大约5-6瓣。先把大蒜衣给它剥去，然后将大蒜切成薄片。大蒜被称为是自带有青霉素的食材，它不仅能够缓解咳嗽，还能够杀菌消毒。大蒜本身的大蒜素能够促进肠胃蠕动，更是一种强效的杀菌物质。孩子咳嗽的时候，给孩子适量的喝一些，不仅能快速缓解咳嗽症状，还能帮助消化，抵抗外界的一些病菌侵袭。春天天气早晚比较冷，中午又比较热，很多老人或孩子都容易感冒咳嗽，病毒就容易趁虚而入。那么适当的吃一些大蒜，能够增强抵抗能力，降低病毒入侵。而大蒜素有抗菌、抗炎、杀菌和抗病毒的作用，不管是生吃还是熟吃，都能起到抵抗病毒和杀菌的作用哦。大蒜将它切成像这样的薄片就可以啦，然后将它放一旁备用。接下来呢，我们再准备1小块的生姜，生姜一定要是带皮的，千万不要去皮。生姜这个厨房的常客，它不仅是调味品的佼佼者，也是医学界的高手。它含有姜辣素、姜油酮等活性物质，赋予了它令人称赞的健康益处。它不仅仅是食材，也是健康管理的一个秘密武器，也是止咳高手。生姜被用来缓解咳嗽和感冒的症状，它的原理在于姜辣素能够促进唾液分泌，缓解咽喉疼痛，并通过抗炎作用减轻喉咙的炎症。不仅如此，生姜在防癌抗癌方面还具有非常高的潜力。研究表明，生姜中的抗氧化成分能分解减少体内自由基的数量。自由基是导致细胞变异和癌症的一个关键因素，而姜辣素还能够促进异常细胞的自我毁灭，从而发挥着防癌抗癌的作用。在日常生活中，每一个人每天都可以适当的去吃一些生姜，可以用来煮水、泡茶、煮粥、炒菜，都能起到一个强健身体、养生保健的作用。生姜的话，我们把它切成像这样的姜丝就可以啦。接下来我们再准备2个新鲜的橘子，先把它放入碗中，用清水将它的表皮清洗干净。不管是橘子还是橙子都是可以的。橘子它不仅是一种酸甜美味的水果，它还是一个止咳高手，因为橘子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大量的水分，不仅可以止咳化痰，还能够起到润肺止咳的作用。适当的食用对身体是有非常大的益处的。橘子给它清洗干净后，我们再把橘子皮给它剥下来，
橘皮也不要扔掉啦。等会我们可以将橘子皮和橘子的果肉一起煮。橘子皮也叫做陈皮，煮熟以后，橘子皮里面会渗出大量的陈皮油，它在止咳方面具有很强的药效，对于外感风寒引起的喉咙瘙痒、咳嗽、痰多特别的明显。橘子皮煮水的话，还具有一定的抗炎、抗菌的作用，能够缓解呼吸道感染等症状。橘子煮水还具有理气、健脾、润肺、止渴、降血压的功效。不仅是小孩可以喝，老人也特别适合喝。橘子煮水的时候，我们要连这些果肉一起吃啦，可以润肺化痰，对于肺燥咳嗽效果特别好，缓解咳嗽、痰多的症状。橘皮水中成分可以帮助增强毛细血管的弹性，还具有一定的降压作用，可以扩张冠状动脉的作用，预防冠心病和动脉硬化。我们把橘子皮剥下来之后，这个果肉要一半一半的给它掰开，这个橘络也不要浪费啦，不要扔掉了哟。全部剥好之后，就像这么多，然后直接倒入锅中，把生姜和大蒜也一起加进来，再加入一小块的红糖。红糖它是一种传统的补养食品，有独特的成分构成，特别是在补充能量、促进血液循环、维持身体健康、护理皮肤以及提供温补效果特别好。再加入适量的冰糖。可能会有朋友疑问，为什么加红糖又加冰糖呢？因为红糖是补充能量，属于温补的，而冰糖是属于凉的。这两种搭配在一起，就不会伤害我们的脾胃。不管你是热咳还是寒咳，都特别的适合。冰糖具有很好的润肺止咳的作用，不管是在天气干燥的秋冬季或者是春季，我们如果感觉到喉咙干痒的时候，放上一小块冰糖，在嘴里含着，都会感觉特别的舒服。加入清水之后，我们煮上20分钟，然后再用筷子将这个橘子皮给它夹开，不要啦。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关火了哟，把它装入碗中就可以吃啦。酸酸甜甜的，我们连果肉一起吃啦。对于润肺止咳化痰效果是特别好的，就连小朋友都特别喜欢吃。晚上睡前吃上一碗，第二天咳嗽就好转了，喉咙也不干不痒了。如果家里有人咳嗽的话，不妨试试这个方法。好啦，今天的视频分享就到这里啦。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关注、加分享，感谢您的支持与观看，我们下期再见。